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来电科技。对于学生党来说，笔电是主流的选择，但总有些追求更高性价比、动手能力强的小伙伴会选择组装台式机。而装机最核心的部分，可以说就是主板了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就用市面上比较主流的1000元档 B760M 主板给大家做一下对比。这3块主板分别是来自技嘉的 B760M Gaming X-EX DDR5、华硕的 Prime B760M A WiFi 版，以及微星的 B760M Gaming Plus WiFi DDR5。先来简单看一下外观，3块主板颜色上基本上是以黑色为主，并同时配备有散热装甲，利于散热。其中技嘉和华硕采用的是8+1+1相供电，微星则是12+1+1相供电。在内存上，3块主板都是常见的4槽主板。除此之外，技嘉一共配备了2个 M.2 4.0固态和2个 X16 PCIe 4.0插槽。微星一共配备了2个 M.2 4.0固态，一个 X16 PCIe 4.0，一个 X4 PCIe 4.0，还有一个 X1的 PCIe 3.0插槽。而华硕一共配备了2个 M.2 4.0固态和3个 X16的 PCIe 4.0插槽。接下来我们来到主板的侧面来看一下它们的接口。3块主板都支持 WiFi 6的无线连接以及 2.5G 网卡的无线连接，并且它们的接口给的很全，足够满足大部分人的需求。而在一些细微上的差别呢，微星这边是给到了2个 HDMI、2个 DP 口，在使用极显的情况下，可以接入更多的副频去使用。而技嘉则是足足给了8个 USB 口，后续在外设的拓展性上有更多的选择。既然是主板评测，那么超频测试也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。在测试前，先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的测试配置。CPU 和显卡我们采用的是 i7-1470KF 和 RTX 4070 Super， 内存条则采用了微刚的2条16G 6800兆赫兹 DDR5 内存条。在未开启 XMP 超频的情况下，3块主板在 AIDA64 内存测试的跑分情况如此所示。现在我们再分别进入3块主板的 BIOS 界面。技嘉这边比较简洁，上方能够显示一些 CPU 主板相关的参数信息，右上角则是菜单选项。XMP 超频选项被安置在了主界面的左下角，在这里就可以通过设置傻瓜式开启一键超频。华硕的超频在 BIOS 界面的左边，也很方便，就有一个选项，开启后可以实现自动超频。微星的自动超频被安置在了界面左上角，拥有2种超频模式。通常情况下选择 XMP 就可以了，但你要是 AMD 主板，选择这个 AXPO 的超频模式会更好一些。可以看到3块主板相较于没有开启超频之前，它们的读取、写入、复制和延迟上都有大幅度的提升，特别是技嘉的 B760M Gaming X-AIX 的表现要更胜一筹。不止如此，技嘉还有一个第5倍科技。当我在 BIOS 中开启高带宽及低延迟之后，重新跑一遍 AIDA64 内存测试，可以看到它的各方面表现都更加优秀了，而关键的延迟方面也来到了60以下，十分给力。如果说超频不是为了打游戏，那将毫无意义。那这里呢也是顺便给大家展示一下这3块板子在超频之后的游戏表现如何。在原生2K 分辨率及相同画质表现下，网游英雄联盟技嘉超频并开启第5黑科技后，帧数达到了551帧；华硕超频后帧数达到了525帧；微星超频后帧数达到了521帧。现象级国产3A 游戏《黑神话：悟空》的游戏表现中，华硕的帧数来到了94帧。微星则是101帧，而技嘉的帧数则是上到了106帧。高帧电竞有趋于稳定，看得出来啊，技嘉这块板子还是有点东西在手上的。最后是售后方面，板卡的售后一直都是 DIY 党们很在意的一点。技嘉的 B760M Gaming X-AX DDR5 主板在注册后共给到了4年的质保，1年免费换新和质保期内免费帮修服务。华硕的 Prime B760M WiFi 主板共给到了3年质保，1年的免费换新和质保期内免费帮修服务。而微星的 B760M Gaming Plus WiFi DDR5则给到了3年的质保。总的来说呢，就现在的价格来看，这3块主板中，技嘉的 B760M Gaming X-AX DDR5确实是很有性价比的一款。主板附带的第5黑科技可以在开启 XMP 的基础上再提升内存性能，对游戏帮助比较大。如果说你是比较看重性价比，并且在超频方面理解比较浅的小白用户，那么技嘉的这块板子就应该是你的菜了。但如果说你对 PCIe 插槽的需求比较多的话，那么华硕的 Prime B760M WiFi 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如果你是极简用户，想接入更多的显示器，那么微星的 B760M Gaming Plus WiFi DDR5 也能满足你的需求。OK， 那这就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我的视频，不要忘记一键3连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